一天一公庙系列，今天带大家到高雄市田寮区牛寮普安宫，释迦先祖西代董公真人随郑成功来台，援助台南关庙。清乾隆年间，师德建因避筹进入凤山县暂住，后在牛寮定居。本庙创建于1951年，至今已有74年历史，并在2009年扩大整建，才有现今之庙体。主事神明为普安佛祖、关圣帝君及董公佛祖，原侍奉于释迦宫厅。普安佛祖又称为董公爷，在处理身体方面、祖先问题、考试顺利及求子都很有一套，是师信宗主的主佛。龙边配饰神明为慈府王爷，虎边配饰神明为玄天上帝。还有一尊很可爱的虎爷公。